哦，这两点太小，所以一般呢，我们通常会在格式里面的点形式把它改一下，改成这个叉叉，你比较看得到。哦，那不过我这一台，我再看一下是哪边的设定的问题。理论上一改有没有，它应该会改成这个。那今天就是不太听话，你按确定，你们的应该按确定就会改那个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嗯，那就是不改，啊不改没关系，你们看得到这个点嘛，哈 ，OK。 那我们就把线拿掉，因为线也不需要了。我们最后只需要做什么？做这个地方，这里有 R12，R12，R12。那这个是，我有跟各位讲过，弧有分长弧跟短弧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这两个是什么？短弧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什么？那这个这两个是正的嘛，那这个就是负的哈，所以这个很容易辨识。 然后呢，方向一定是逆时针方向哈，所以这地方的话要特别注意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地方的话，我们那特别注意，我知道说绘制里面的弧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几个讯息，起点、终点跟什么呢？半径，所以起点、终点、半径，你知道之后的话，啊，然后起点、终点，可是特别注意哦，你想说，嗯，老师啊，为什么它都不会出现？特别注意哦。 强制锁点，或者你物件锁点，按右键显示一下，这边怎么会知道？这边有没有一个节点？节点有没有点下来？没有，对不对？那你节点点下去的时候呢，点才可以点得到。如果你忘了点的没有关系，通常我点通常都是用强制锁点，Ctrl加右键。为什么？因为很少用到哦，所以我就Ctrl加右键之后的话会有个节点。这个节点呢，你有点下去之后的话，这个时候才会点得到哦。然后再拉一下。 我们是哪个方向？这个方向。哦，应该是这样的方向才对哈，所以应该是反方向，其就是逆时针方向才正确哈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重新再一次好了，起点、终点、半径啊，第一点，Ctrl加右键，节点啊，节点把它点下去，点一下二三的话稍微拉一下下，不然的话它不会出现。 输入12 ，OK， 那再来的话哈，就把它复制过来一个，然后复制，把这个，因为一样嘛哈，然后把这个复制到这里，那节点没出来 ，Ctrl 加右键，它又出现节点，这样就可以哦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是从这个方向逆时针，所以绘制里面的弧起点、终点、半径，哦，然后逆时针方向。 那这两个都是，哎，不是节点，因为这边已经有一个端点出现了。那端点跟节点重复，所以用端点一、二、三就拉一下下，哦，负12 ，Enter， 这样就可以了，哈、哦。所以这一题比较困难一点，就是那个 DIV 的指令，或者你从那个绘制里面这个地方去找。那理论上出来之后，哦，你在画之前先把点形式改一下，哦 ，OK。 那如果没有出现，你就照我这样了，反正你把那一条线。 删掉也是会有个点在那个地方，哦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再试试看哦。